这头驴，这是你刚买的吗？对，咱们直接在微信推荐一下，我刚买的新疆驴。新疆驴的蹄子都很硬。哟，这不是新疆驴。这是哪的驴啊？南疆的。这是。白疆。白疆的。那我来听听那疼着的。快快点。水爬山一种刑具，咱们对，长得不能到这个从那边的。这个卖料的，我这时间挺长，卖一样啥东西。不长。不开吧，他这不平，看了吧？嗯。他这地方，你看，这边的驴走了。看了几个了，多少是吧，放平了，那可以。岳父，鱼儿不动，鱼，走两步，走两步，走两步，不用铲啊，啊，后头还能铲吗？你铲这愿意铲的，你形容一下呗。鱼儿不动，不动，好嘞，好嘞，鱼，大家。挖起来磕碜，你知道吧？嗯，挖起来磕碜，你看，就是说，对，挺把刀的，是吧？他这样给你挖起来，你看这不刺，不鱼，别动，鱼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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嘞，鱼。哎呀，别谈了。你这不就是事儿来吗？这会儿妈的吃长了。你给他少吃点。少吃，少吃他不长胖。对。这挖的又干净了。这个驴11000买了呀、嗯、现在的驴很快啊。鱼这个不点，这个鱼不能鱼、嗯、鱼好嘞，大家鱼鱼，鱼好了，不动了。这还这么夹住，夹不住了。你四只脚的很平了。这多
好了，走一走。那、这个赵峰啥样？后面步，赵峰啥样？舒服了，舒服了不？脚一过来不就好了？舒服了，带劲儿了是吧？对对对，然后我腿劲了。走一走，他不敢过去，那湿的。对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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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